享智慧生活新玩法，科技新店。今天我们体验的是来自云米全屋互联网家电的新品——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。超大的容积，风冷无霜，而且呢有智能新玩法。还通过3个点来了解它。一、容积很大，风冷无霜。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呢，它的高度为185公分，宽度呢是78公分，最厚的地方呢是71公分。这样的体积呢，进出入户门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然后包括安装上呢也比较方便。现在静置完毕，通电。云米冰箱呢，使用的是米家专用的电源插头，体积小，而且没有电磁干扰，并且呢有一个专门的开口来放置它。细节处做得还不错，通电以后呢就可以正常使用。我们假装看不到这个21寸的大屏幕，然后来聊一聊它作为一个正常的冰箱，它的体验怎么样？整体的结构呢为法式4开门的设计，表面呢是金属拉丝的工艺，放在那里呢确实会比图片上看起来更加的融洽。上面的冷藏区呢是双开门设计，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需要先打开右边门，再打开左侧门，因为左侧门上有一个密封条的设计，然后这个密封条呢会帮助它保存更多的冷气。冷藏室的光源呢来自背面这一个19寸的 LED 面光源，亮度均匀，色温呢跟日光比较相似。顶部呢则是有一个可以拆卸的天然草本滤芯，可以杀菌除味。整个冰箱的冷藏区呢有289升，分4层设计以及8个评价。那么我们准备了一堆奶呀、水果呀，还有一些这个米呀之类的，适合放到冷藏区的东西，来看一下能不能填满它。OK， 现在呢，最后2个水果已经放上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水果区呢还有很大的空间，然后顶上呢也有很大空间，它的这个容积确实能赶上我们一整个单开门冰箱所有的体积。我们知道传统的单开门冰箱呢，它是上下分开了，这样就保证我们在拿水果的时候呢，不会打开这个冷冻区，因为冷冻区它的温度低，使用频率也低，所以呢可以保存更多的冷气。而传统的双开门呢，我们在打开冷藏区取一个水果的时候呢，它冷冻区也会打开，而释放不必要的冷气。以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为例呢，它的上部冷藏区是双开门设计，冷冻区呢是这样的双抽屉设计，然后抽屉的结构呢是直线滑轨技术不管是在装了多少东西，在滑的时候呢还是比较平顺。上面呢还是有这样一个托盘，放一些冷冻水饺呀，或者说放一些龙虾呀，随时来用美滋滋。整个的冷冻区呢，它的容积为173升。回想我们在欧洲旅行的时候呢，住的民宿多数都是这种大尺寸的冰箱一方面他们的动手能力比较强，愿意去做饭；另一方面呢，则是他们离生鲜超市不那么近，所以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这样462升的大容积具有非常强烈的现实意义尤其是适合一些郊区的环境，或者说一些别墅的环境。当然，像我们这样的小区也是非常合适。另外，作为冰箱来呢，其制冷技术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原理上呢，目前的冰箱都是用冷媒加压缩机的方式，不同呢在于压缩机的品质以及冷气的释放方式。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呢，使用的是变频压缩机，支持180度的矢量变频，噪音很小。冷气的释放呢，则是环抱式的出风，保证风冷无霜，并且呢，能够保证食物不易风干。2、智能新玩法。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的智能玩法，除了这个大屏幕以外呢，还有手机 APP。在手机 APP 呢，可以看到各个区的温度，并且可以控制。而且呢，这里还有几个模式，包括假日模式、智能模式。这里呢还有一个电子相册，我们可以点击电子相册，并且上传一些图片到这个大屏幕上。这个大屏幕呢，使用的是一块21.5英寸的 IPS 触摸屏，分辨率呢为 1080p。在屏幕的上面呢有4个红外传感器，以实现人体监测的功能。人靠近的时候呢，屏幕会自动亮起；人离开以后呢，它也会自动的熄屏。
只是在晚上我们在看电视的时候呢，它也会经常的亮起。一方面可能是由于光线变化比较大的情况，另一方面呢，则是有可能是语音助手过于灵敏的这么一个情况。除此之外呢，在底部还有2个扬声器在顶部呢还有一个前置摄像头的配置，跟手机是差不多的。云米互联网冰箱搭载呢是基于安卓定制的智能冰箱操作系统。包括3个界面，首屏呢为系统首页，提供影音娱乐功能助手，同时呢承担时间、天气等基础信息的展示功能，以及电子相册、菜谱和便签等功能。负一屏呢则是互联网加，包括信息的展示、设备管理，还有设备的控制。这里需要说明的是，云米的控制呢只支持自家的设备，而不支持小米以及米家生态链的其他产品。第2屏呢则是云米商城，我们可以在这里购买一些云米的设备当然也可以点餐。所以这3个桌面呢，分别就是购物中心、影音中心和控制中心。视频这个功能呢，除了点击这个按钮呢，还可以通过语音助手，比如说云米冰箱，我在呢，我要看视频，为您打开影音娱乐。现在用的呢是腾讯视频的片源，之前呢是优酷的片源。所以呢，世界杯也是可以看的。遗憾是竖屏呢没法调转，甚至放大的时候呢也会旋转90度。在官方的说明里呢说，下一次软件系统更新会解决这个问题。音乐的使用呢也是一样，目前我们使用的是虾米音乐的片源。除了这些娱乐呢，我们还找到了一个菜谱的功能。打开以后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上到狮子头，下到三明治都可以找到它的做法。这对于我们一些新组建的家庭来说非常非常重要。终于可以把手上的这个菜谱放下了。电子相册功能呢，可以轮番的展示自己的照片，很有家的味道。冰箱管理功能呢，可以对冰箱进行调节控制，包括温度以及食材的管理。水质地图呢，可以看到全国各地的水质情况。相信常在家做饭的人呢，肯定明白计时器的作用。这里呢，云米还提供了一个计时器，包括有蒸蛋呀、煮汤呀，这样还可以自定义时间，比如说是能3分钟、5分钟都是可以的。在留言板上呢，则可以进行随意的涂鸦，并且呢，也可以进行输入文字和图片。遗憾的是，因为这个屏幕顺滑度不是很好，所以呢，涂鸦的时候并不是特别理想。说了这么多智能的新玩法，在冰箱上确实还是第一次。其实际的体验呢，绝对比不上手机和平板那么的顺滑、那么的流畅、那么的成熟。但是呢，好在它是一个冰箱，这个就足够惊喜了。而且呢，它的系统也是在不断的更新。比较遗憾的是，这一块屏幕它的间隙，就是贴合的盖板和屏幕之间的间隙会比较远一点。再一个呢，就是顺滑度也不是很好，所以这方面呢还是比较遗憾。我们日常使用最多的呢，其实就是路过冰箱，屏幕自动打开，然后看看时间，看看天气。晚上回来做饭的时候呢，可以看着视频，听着音乐来做饭。另外一个呢，则是它的电子相册，可以实时的来看一下家人的照片，非常有家的感觉。作为一名冰箱的消费者呢，我经历过几次选购的风波。因为冰箱呢属于重要的家具，所以家里人也会比较关注一些，尤其是常在厨房活动的女性领导会更加关注，所以呢这个事情就会更复杂一些。总体而言呢，它的选购主要分这么3点。第一点呢是它的体积，而不是容积。因为我们厨房在放了柜子以及厨具以后呢，剩给冰箱的空间还是有限的比如说我们家的这一块地方，本来是想要有一个双开门冰箱的，但是最终考虑到低柜的开门问题，最终还是选择了一个瘦小的单开门冰箱。在更换成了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之后呢，我们只能把它放到了客厅的位置。这个呢又有一个矛盾点，就是说我们在长久使用时候，冰箱总是不够的。如果没有这样的感受呢，回去看看爸妈的冰箱就知道了，他们的冰箱总是满的。所以在使用一段时间以后呢，很多家庭会在餐厅里放一个冰柜，或者换一个大的冰箱。所以在体积这一块呢，血的经验告诉我们，能大就大，千万不要吝惜那一点点钱。第二个呢，则是它的技术层面。
也就是说，第一个就是要无霜技术啊。早年间我们父母买的一些冰箱呢，它不支持无霜技术啊，以至于在后期的使用中呢，经常需要把冷冻区的食材都反倒出来进行清霜。最后一个方面则是它智能性的考虑。一般来讲呢，在技术水平和同品牌的冰箱加了智能肯定会贵一点点啊，尤其是像博世、西门子、三星和海尔这样的智能款会更贵一些。智能这个元素呢，在日常的使用中，大概率来讲还是有用的，尤其是在这个消费升级时代，冰箱呢又是厨房中最容易进行智能化升级的这么一个大件儿，有利于提升厨房的逼格。当然，脱离售价谈推荐也是不科学的。目前呢，在450到500升的多开门冰箱里边呢，从3800到2-3万不等。主要差距呢是在于品牌以及是否具有智能特性，是否有大屏幕等等。如果我们把这个范围再缩小一点，在450升到500升智能冰箱，并且有21寸的大屏，那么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绝对是最便宜的，只卖6999块钱。如果你的家里呢它放得下，并且呢又想要让整个家庭的氛围更好一点，那么云米互联网冰箱21 Face 值得考虑。好了，分享智慧生活新玩法，可以请点 ，See you next time。